现在的你有没有觉得开始喉咙痒痒的？早上起床和晚上睡前特别容易干咳？如果有这困扰的，请你一定要收藏起来，或转发给你有需要的朋友吧。这是因为天气变化大，加上台湾气候关系，现在大多数的人都有这个困扰。像我自己就是一个标准气象台，比那种气象主播还要准的那一种。天气只要一变天，鼻子就会打喷嚏，眼睛就很痒，现在秋转冬更是会一直干咳，真的超级不舒服的。所以像我平常，我就会喝百木耳来保养。尤其现在这个季节更需要喝，做好保养，迎接冬天的到来。秋天本是润肺最佳的时机，尤其是白木耳，它不止润肺，还是我们减脂最棒的点心。跟橘子一样不会煮的没关系，但偶尔又想吃的，可以去外面买现成的来吃，现在外面都很方便，都买得到的。关注橘子，让你美丽一辈子。